有2個禮拜，蘋果的 WWDC 就要來了，也就是 Apple 的開發者大會嘛。每年的這個時候呢 ，Apple 都會發表全新的 iOS 系統和其他的系統了。但是今年的這個重頭戲啊，其實就是那個拖了2年的 Siri 2.0到底能不能落地？我相信呢，你最近一定會看到很多的討論了。Siri 這次夠不夠強啊？有沒有可能追上 ChatGPT 或者 Gemini 這些 AI 呢？ Apple AI 到底還有沒有救呢？但是我最近呢，其實在想一件事，如果這個 Siri 根本不是這場比賽的重點呢？那今天的這支影片呢，我就想在這個發表會之前跟你聊一下這件事情吧。這次發表會的重點到底是什麼？我先問你一個問題，你還記得上次認真用這個 Siri 是什麼時候嗎？不是叫它設定鬧鐘計時器了，不是問它天氣這些，而是把它真的當成一個 AI 來使用，叫它幫你想事情啊、整理東西啊、查資料啊、解決問題這些。你想一想，說實話呀，我好像是真的想不出來。雖然它有和這個 ChatGPT 做一個對接嘛，但是呢，我還是會更習慣直接打開這個 ChatGPT 的 APP， 或者是 Gemini 啊、Cloud 這些 APP 來用。那你有沒有這種感覺？就是現在的我們整個的工作流呀，跟3年以前呀是完全不一樣的了。開完會之後呢，錄音檔就直接丟給這個 AI 去整理了，比你自己做筆記啊要快10倍以上。要寫一封就是比較難開口的信，你會先叫這個 ChatGPT 呢給你寫一個草稿，然後你自己再改。想查一件事情，根本就不開那個 Google 了，而是直接問這個 Gemini， 因為呢，它給你的是答案，不是一大堆的鏈接和網頁。那這些事情呀，現在是我們很多人每天都在做的事了。但你有沒有注意到呢？就是這些事情呀，其實大部分呢還是在你的手機上完成的，因為手機就在你的口袋裡嘛，隨時拿出来就能用。那這個習慣呢，其實已經很難改了。所以不管你是用 iPhone 還是用安卓， AI 的主要的入口呀，其實還是你的手機。所以我就在想了，那既然大家還是習慣用手機來處理事情的話，那麼蘋果真的輸掉了 AI 這場比賽了嗎？還是說它其實根本就沒有想打這場仗呢？接下來我跟你說一個數字，可能會讓你重新的想一下這個問題。我上周呢就在這個社群發了一個投票嘛，如果 Siri 2.0 在這個 WWDC 又讓你失望了，會怎麼樣呢？那截止我寫稿的時候呀，有超過3000多個人都投了票了，然後其中有65%的人選擇了同一個答案，就是反正我早就已經在用 ChatGPT、Gemini 或者是 Cloud 了。那大部分人看到這個數字呢，第一反應肯定就是，哎呀，蘋果輸了 ，Siri 也沒用了 ，AI 呢就被別人都搶走了。但是我看到这個數字呢，想的是另一件事，這65%的人，他們用 ChatGPT 的時候用的是什麼設備呢？他們在用這個 Gemini 查資料的時候，是在哪塊螢幕上查的呢？我相信大部分的人呀，還是在他的手機上完成的。而且你想想看呀 ，Siri 2年都沒有交貨了，但是大家換手機的時候呢，還是繼續買這個 iPhone。去年呢是這個蘋果有史以來出貨量最高的一年，因為 iPhone 17系列實在是賣得太好了嘛。Siri 沒有交貨 ，iPhone 又賣得這麼好，那這2件事情同時發生的話，究竟說明了什麼呢？說明蘋果輸掉的呀，很有可能只是 AI 語言模型的這場比賽。但是在買手機的時候呢，大家還是會選擇 iPhone， 因為大家是買手機，不是買語言模型嘛。這邊我再考考大家吧，你們覺得全世界最賺錢的串流平台是哪一個呢？我相信很多人第一個想到的應該就是 Netflix 嘛，有的人可能會想到那個 Disney Plus， 但事實上呢，都不是，答案是 YouTube。YouTube 的年營收呀，現在已經超過了這個 Netflix 了，是目前全世界最賺錢的這個串流平台了。Netflix 每年花大量的錢自己拍劇、拍電影，然後拍一些紀錄片。它的這個邏輯呢，就是說我的內容要比別人的好，然後大家才願意付錢訂閱我嘛。但是 YouTube 呢，它自己有招牌的劇嗎？還是有什麼自己拍的電影？幾乎是沒有的，對吧？但是他做的事情呢，就是讓所有人都把他們做的東西然後放上来，然後 YouTube 就只需要控制这些流量，然後控制这些演算法，然後再控制誰能夠打廣告，誰能夠看到廣告。那這個呢，就是平台跟內容之間的這個差別了。平台不需要自己做出最好的產品，它只需要讓所有人都想來這裡就好了，這樣呢，它就能夠制定這個規則了嘛。現在你再看蘋果在做的這件事情，它沒有做出最強的 AI 語言模型，但是根據目前的一個報道呢，它其實正在做一個叫做 Extension 的框架，就是能夠讓這個 ChatGPT 啊、Gemini 啊、Cloud 呀都可以接近這個 Siri 裡面。
蘋果好像根本不是在跟這個 OpenAI 拼模型，它真正想要控制的呀，就是這個 AI 怎麼能夠進入到你的生活裡。它不想做這個 AI 時代的 Netflix， 而是在做一個 AI 時代的 YouTube。你有沒有注意到一件事情？即便這個 ChatGPT 很強，但是呢，它其實是沒辦法主動提醒你一些事情的。即便他知道你今天下午3點有一個很重要的就是會議，他也沒辦法在出門前就提前跟你說，哎，今天去那邊的車好像有點塞車哦，你要早一點出發。ChatGPT 現在頂多呢就是發一封郵件來提醒你，它沒辦法像 iPhone 的行事曆那樣嘛，就直接變成一個鬧鐘，然後在你手機上就直接響起來了。這個不是因為 ChatGPT 不夠聰明了，而是因為蘋果呢根本就沒有給到它這個權限。你的行事曆啊、你的位置、聯絡人、你的照片，還有你的健康數據吧，全部還是在蘋果這邊的。那一個 AI 真正想要能夠融入你的生活的話呢，就需要拿到這些東西。但是想要拿到這些東西的話呢，就要進入蘋果制定的這個遊戲規則裡面了。所以你就看到一個很有趣的現象 ，Google 每年支付給蘋果大概200億美元。就是為了讓這個 iPhone 用戶打開 Safari 的時候，第一個看到的就是 Google， 全世界最厲害的搜索引擎，每年卻要付200億美元，只為就是出現成為你的預設畫面。那這個呢，就是這個入口的價值了。不管你的產品做得有多強，只要蘋果能夠控制得了這個入口的話呢，那其他人呢都是要乖乖跟他談才行。OpenAI 想要跟蘋果合作 ，Google 現在要每年付蘋果錢 ，Anthropic 呢也在談怎麼能夠讓這個 Cloud 接進蘋果的系統裡。那這些公司呢，都是現在全世界最厲害的 AI 公司嘛，但是他們還是要跟蘋果來談，因為蘋果手上有25億台裝置。不管你的模型做得有多強，想要快速的接觸到這25億人的話呢，那最快的方式呀，還是得進入這個蘋果的生態裡面。這個不是技術問題，是入口的問題。那這個呢，也是蘋果手上呀現在最值錢的那張牌了。好，說到這裡呢，你可能會想，那蘋果是不是就穩了？即便 Siri 不行了，還是可以靠這個 iPhone 來穩賺？哎，其實還真的不一定，因為現在已經有人開始嘗試着繞過蘋果這個入口了。我之前有一期影片講過 ，OpenAI 呢找來了當年初代 iPhone 的設計師 Jony Ive， 正在做一個沒有螢幕的 AI 裝置。那這期視頻呢，我把鏈接放在下邊了，大家感興趣的可以去看一下。那如果有一天這個 AI 已經強到不需要 iPhone 再成為這個入口了，就是你已經不需要操作任何的 APP 了，就是 AI 已經幫你把所有的事情呢都處理好了。到那個時候呢，你需要的就不是一個好用的手機的界面了，你需要的其實是背後的那個 AI。馬斯克一直在說的呀，其實也就是這件事情。當這個 AI 真的可以接管你的整個生活的時候呢，你就不再需要一部好看的手機了。任何一個可以聯網的界面呢，其實就都可以了。可以是一個智慧眼鏡，也可以是你的智慧的手錶，或者是你家裡面就是可以聯網的電視。那到那個時候呀，就真的反過來了 ，AI 呀就变成了主角了，然後 iPhone 呢可能就变成了一個配件了。那這一天有沒有可能到來呢？當然是有可能的。但是只要你現在用的那個 AI 的工具，下面那句 AI 會犯錯這句話還沒有拿掉的話呢，那這一天就不會很快的到來。只有我們敢於把最重要的事情交給 AI 來處理，讓這個 AI 呢從一個顧問變成了一個管家，而且出了問題 AI 公司敢於承擔這些責任的時候， iPhone 才有可能正式的走入歷史。所以這個 Siri 2.0 到底重不重要呢？肯定還是重要的，但是呢，不是因為它要比這個 ChatGPT 要更聰明。蘋果需要的呀，是讓你第一個反應呀，是想到叫 Siri 來完成，而不是打開另一個 APP。即便背後是另一個 AI 模型在控制也沒關係，它要的就是你開啟 Siri 的這一個動作，有這個呢就足夠了。但如果蘋果又讓你失望了，你的習慣呢，就是還是打開其他的 AI APP， 那這個習慣就只能就是越來越深了，以後就越來越難改了。習慣這件事情啊，有時候比功能的差距呢要更難彌補。6月8號 WWDC 就要來了 ，Siri 2.0 到底來不來 ？Extension 呢有沒有做出來？有沒有什麼讓你覺得離不開 Apple 的什麼新的其他的蘋果生態的東西？那這幾件事情呢，等到6月8號就有答案了。最後我想問問大家，你現在最常用的是哪個 AI 的 APP 呢？就歡迎留言告訴我，你為什麼開始不用 ChatGPT 了？我是彼得森，謝謝大家觀看，讓我們下次再見。